据报道，台所谓促转会及台发展部门档案管理局21号携律师至国民党中央党部，要求移交33件政治档案资料原件，官员与党工相互录像存证。国民党还开直播。哦，我们为什么要做全程录影啊？你们觉得不舒服，对不对？但是也是保障你们，也是保障我们，因为你们来说，哎呦，遭受国民党的不礼貌的这个待遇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全程录影，对不对？报道称，台所谓促转会及档案局先前曾行文，要求国民党提供包括228事件国民政府、民间各界、决策人士活动记录、台湾省党部档案、动员戡乱时期体制建立及施行等政治档案，共计33件，要移交档案局收归公有。但国民党认为，33件档案资料的内容早已对外公开，上网即可查询。就整个这个资料其实不是秘密的资料，包括台大那边有电子档啊，还有湖口是不是？对，湖口那边也有电子档啊，其实都可以找得到啊。他们是要把这个原始的档案要带走。促转会的认定是主要是依照我们提供的清册啦，那就是基本上就是摘要里面有提到，比如说一些简报是我们当时对于228事件的一些反应的一些报道，党务内部的一些报告，对，就是比如说跟主席报告目前的状况。历经近4小时逐夜拍照，有5件找不到或没在党部，台档案局最后带走28件。国民党虽配合查核调阅，不过国民党文传会主委程美华表达抗议，怒批台所谓促转会档案局是东厂2.0，民进党的所谓转型正义是鸡鸣狗盗行径，对国民党抄家灭族式的政治追杀。